摩尼金色因果记事集，外灵冲犯外道系列。遇到飞屠煞让我流产了。以下为一位师姐自述，来文照灯。我与金色有网路结缘，是因为我很想生第二胎，去年十月小产，心中很痛苦，在这样的因缘下找到精舍，请示我无缘的孩子是否有超度，结果是无缘小孩并没有超度成功。我的反应跟大部分人一样，怎么可能？因为我在美国一间有名气的佛寺为小孩做了牌位，也依法作妻，出钱出力，竟然没有超度成功。在这样半信半疑情况下，我又再度怀孕了。可是很不幸的，这个无缘子女又以小产收场，是飞屠煞让他流掉的。什么是飞屠煞？师姐转告蔡师兄说的，飞屠煞是动土时前置作业不完备，伤到土地守护神，所以产生到处干扰人的现象。孕妇会因为飞屠煞导致流产，如有被煞到，有流产征兆，需诵大悲咒108遍，因为大悲咒是观音法门，可以化解飞屠煞。师姐又转告蔡师兄说的，福德资粮不足的比较会被煞到，一旦被煞到会有影响，有的会流产，但如果保住生下来了，身体健康上也会有一些影响，如智障等状况。智障大部分是被煞到，导致脑细胞生长停滞。连续两次的无缘子女打击下，我真的是毛起来消业障，先要超度再补功德。感恩师姐帮我找到台湾出版社，可以从国外在台湾印佛经，而且出版社还帮我结缘。我这样连续印经好几个月来，无缘的孩子慢慢的超度成功了。最近加入修炼社团，我发现自己有以下改变。一，感觉上身体似乎变轻盈了，不是减肥哦，是感觉身体好像从浑浊的水慢慢变清澈。二，常常有声音叫我念经，我想应该是护法吧，让我保持精进，真的好处很多，让我精进消业障。三，对干扰感觉更敏锐。举个例子，有一天朋友叫我帮他弄一件事情，是他与另一个人的纷争，详细情形我不清楚，可是头马上痛了起来，好像被针刺，于是我就跟他推了，开始读药师灌顶真言，头过一阵子才好。套句师姐的话，我变成气象台，对干扰更敏锐了。四，感觉好像顺了起来。顺这个字很抽象，也是因人而异。举例来说，那种感觉是好像人来人往，大家疯狂抢停车位的大卖场，我一进去就刚好有停车位，而且还离入口很近。住台湾师兄师姐很幸运，资源很多，可是住国外也不用气馁，只要有心，修行是不分国际的。以上为有缘人分享。世间各种干扰很多，还真的不能只靠肉眼判断。我们看似平凡的一件事情，别人、灵界不一定觉得平凡。就像布洛格常提到的冲犯，您可能只是觉得头昏，睡眠很不安稳，或是常常晚上在固定时间醒来，以为吃了安眠药就好了，身上突然开始疼痛，您可能觉得只是撞到或扭到，结果却没发现是有人在提醒或是干扰等。这么说不是要强调灵界的可怕，是要提醒您多多留意各式各样可能的状况。毕竟承受这些干扰的是我们，提早发现，知道该如何面对，对您来说是好的。拖了太久，只会让事情复杂化，甚至无法收拾。在这个世界，多了解一点事实是好的，
因为了解后才知道该如何处理。您可多看我们部落格的内容，或是因果记事集，多方涉猎知识。也请您将正确的知识分享出去，透过网络或社群网站分享部落格内容，或多发因果记事集。您要好，也要让别人好。一个知道该如何处理的人，会懂得有佛法真的很好。摩尼经寺经由南海普陀山观世音菩萨大士亲自指点，是一门实际的修行法门，借由实际解决众生累劫累世因果业障问题，治因果病，而将佛法落实到家庭生活中，普度慈航。我们不接受供养，不收钱，不推销，不强迫修行，只求能结善缘，解决您的问题。我们专解因果事件、因果问题，治因果病。无论感情、婚姻、家庭、事业、家族、身体、户籍、学业等问题，均能请示。有医生看到没医生，有神问到没神者，不妨一试。因为精舍义工分别住在不同县市，且平日各有工作，只有星期天早上才开办祭祀。现场请示：台湾彰化县西周乡朝阳村陆军路一段271号。